大家好，我是宇度非凡。有段时间没有给大家推荐耳机了，今天要给大家推荐的这款耳机呢，是我自己最近一直在使用的一款产品。之所以推荐它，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最近天气变冷了，可能我们外出的时候呢需要戴棉帽了。而戴上棉帽之后，我们再使用那种我之前推荐的骨传导耳机，它可能佩戴起来就不太方便，所以我现在就换成了这种挂耳式的耳机。这款耳机来自于声阔，知名手机配件品牌安克旗下的音频产品子品牌。经常看我视频的粉丝应该清楚，我推荐耳机的一个重要维度就是不入耳，这也是为什么我选择使用并推荐声阔 Aerofit 这款耳机的另一个原因。在传音方式上，这款耳机并不是骨传导模式，而是使用了气传导。以前我也介绍过几款气传导耳机，但说实话，在我体验过的所有不入耳式耳机里面，声阔 Aerofit 的音效是最好的。它支持 3D 环绕立体声效，沉浸感可以说媲美那种入耳式的耳机了。同时它的佩戴也比较舒适，主要原因我觉得有2方面。首先是它的重量在挂耳式耳机中属于比较轻的，佩戴过程中耳朵没有负担。其次是航天级钛合金打造的超柔软贴合耳挂，整个耳机外包材料不完全是硬塑料，中间部分采用了橡胶材料，相较塑料肯定就更亲肤了。而且可以有一定角度的弯折，多次弯折都不易变形。这款耳机有配套的 App 应用，在 App 应用中，除了可以自定义音效外，还可以自定义触摸按键对应的功能，比如单击、双击、长按。耳机本体的续航时间为11小时，搭配充电仓的总续航时间可以达到42小时。虽然气传导耳机必须要开孔，而且这款耳机呢还配备了4颗麦克风，所以没办法做到完完全全的防水，但是它还是做到了 IPX7 级的防水。温馨提示一下，防水等级的最高等级是8级，这也就意味着这款耳机呢，不仅可以应对汗水、雨水这种场景，那么即便是你不小心掉落在水里了，只要你快速把它取出来也没问题。总之，这款耳机的音效，我强烈建议你们亲自体验一下。如果喜欢运动的话，那么这款耳机可以作为你冬季户外运动的专用耳机。尤其像我一样生活在北方的小伙伴，你们出门戴棉帽的话，戴那种传统的骨传导耳机不方便，就可以选择这种挂耳式的耳机。只是这种耳机呢，一般不会自带 MP3 的这个存储功能，所以你们出门的时候别忘了带手机。